财神帮帮忙，大家好，我是 Annie 老爹哈。很多人在问灯具，我是不是在熄火前，然后要把它全关掉，因为对电瓶的寿命会有一些帮助。我觉得这观念是对的哈。那当然，因为现在很多的车哈，现在最近的车都有，比如说什么延迟照明，或者是什么日行灯、什么小灯，其实每一部车它的设定、原厂设定都会不太一样。但是以保护它的这个观念下呢，通常我的习惯就是我熄火前，我会把冷气啦、音响啦，然后大灯啊，全部都关到 off 啊。我在熄火前，我就不要让其他的这些电的功能哈，去吃我电瓶的电。这时候我在熄火。那包含车内的小灯也是一样哈。那这样子，我隔天啾启动引擎前呢，我的电瓶就不会有其他的这个用电的一个负担，我就单纯供我的这个启动马达来发动我的引擎就好。发动以后呢，因为它的发动机已经开始在运转了哈，这时候呢，你要开音响、开冷气或者是开大灯，这时候你再开就绝对没有问题哈。那这样子的做法，当然也就是说，是站在尽量保护电瓶，然后呢，延长它的寿命的这个立场来做这样的一个动作，但没有绝对的这个对与错哈。这个做法就是给大家参考一下，如果你可以养成习惯的话，我相信对你电瓶的寿命应该会有一点小小的帮助。好，那有人问说，那我这个音响或冷气没关可以吗？这也其实也不用太担心哈，因为针对现在这几年卖的车哈，新车其实他们都有在音响跟这个冷气的后方加一个断电的保护，意思就是说，当你在启动引擎的那个瞬间啊，冷气跟音响是不供电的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你是发动以后，冷气才开始吹，然后音响才开启，好，所以这部分我觉得也不用太担心。但是呢，我认为总是会有个时间差，所以对我来说，如果你可以先关掉，熄火前先所有全关掉的话呢，我个人认为对这个电瓶的寿命会比较好。好，我是 Andy 老爹，开车帮帮忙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